你何必因为敌人燃起了一把火，也要将自己烧死？因为我的目的不只是为了复仇，也要永远不再有。其实我不相信你入狱，但谁料你破了一桩朝廷大案，我一向自诩聪明，怎么舍得放过你？还好，你终究没有让我失望。袁大人和杜大人究竟有什么瓜葛？家父已查出丹峰白鹿将有一场暗杀百人的行动。家父为了搜集杜贤的罪证，违心与他交好。只是那时我尚未预料，我见杜贤第一面，也是见家父最后一面。一点心意。哎呀，您客气了。您放心，这件事啊，我一定给您办好。那本官就告辞了。大人慢走。让你好生在房间里待着，你又来正厅做什么？1年未见，竟不知您与杜贤过从甚密，相交甚好。为父之事，无需由你来指挥。我乏了，你也回房歇着吧。您一向不屑于狐鼠之徒，他这点假仁假义就把您打动了。与庞太师的人互通一气，您无异于与虎谋皮呀！您就不怕他日为虎所食，骑鬼为娼吗？完了你了！读了几页圣贤书，竟敢教训起老子来了！你知道那外面的天有多高，地有多厚吗？天地无穷，人命有终。圣贤度量，得为道中。反其道而行之者，只怕自取其祸，不得善终啊，父亲。好了，学业为重，明天你就启程去泸州吧。没有什么事，不要回来了。这么多年，您一点也没变。无论何时何事，您从不屑与我坦诚相见。您放心，我今晚就走，从此以后再也不管您的事了。那晚一别，我们父子再未相见。后来，在他的遗物中，发现了丹峰白鹿的秘密和媚丹峰的画像，便趁胡掌柜重修客栈时，乔装成木客混入其中。最终，在熔炉里见到了他的瓷环。父亲，后来我在熔炉的机关里发现了封魂白骨煞，终于以彼之道还施彼身，家父未成之事。
却让我给做成了。还是我厉害吧？猛虎抚育幼崽，待到第2年时，为了能让幼虎自食其力，母虎便会将孩子赶走。即便来日再相见，也多半形同陌路，难再相认。每个父母都在用自己的方式爱着自己的孩子。袁大人对你如此决绝，必是料到自己将凶多吉少。对于一个父亲而言，最大的恐惧，并不是死亡，而是看着孩子步入自己的后尘。你用如此极端的方式报仇除恶，自认为完成了他的遗愿，但这也正是他的遗憾。父母之爱子，则为之计深远。袁大人将一切都藏在心里，就是为了让你心无挂碍地走你自己的路。他看似守口如瓶，却一直都在默默地守护着你。师兄，石公子，师兄，石公子。此前能救人一命，我可以安心的与家父重聚了。我宁愿你从来没有来过这，那样你就不会死吗？这行没有牺牲，就没有救赎。我很庆幸我来过，棋逢对手，也能留个不凡的结局了。能成为对手的，一定也是知己。我听说，人会死3次。第一次，气息终止，此为身死；第2次，入殓出殡，此为寂灭；第3次，无人记得，此为魂亡。人固有一死，但只有被遗忘，才是真正的死亡。如果我这辈子能有些值得记住的时刻，我希望能与你们有关。记忆里，我们会一如初见。我真想换个身份，与你们重来一遍。石公子，龙吟虎啸真非是，雾散云飞似雨奔。我们总算离开这儿了。昨晚我和阿策商量好了，决定先去帮阿阮寻找生身父母，再去京城。多谢你们。你父母在哪儿？看我奶娘的留信上说，是一个叫空寂岭的地方，只知道是通往京城，却不知具体在何处。不过南妹妹你见多识广，有你在就不愁找不见了。我行道多年，我娘又曾是丹峰白露的人，若与你们随行，我总觉得不妥。过去只是一段经历，何必让它成为自己的负担？往后多行好事才是不二法门。
我们今日能再见，多么难得啊！包公子，包公子，你等等我！哎呀，亏得你们腿脚慢，可算是让我逮着了。看你大包小包的，不会要赖上我们吧？瞧把你吓的！这些啊，是我送给包公子的礼物。哎，打今日起，二儿就不能照顾您了，您带上这些，这样就不怕饿着、渴着、热着、冻着了。多谢。胡掌柜已逝，你有什么打算啊？哎，孟夫人已经把这客栈接管了，她准备大刀阔斧地重修客栈，等再雇上一些小二，我马上就升为首席店小二了。这里若能焕然一新，那就再好不过了。那我们就告辞了，保重。包公子，我在这儿等着您考上状元，望来日咱们以欢喜相见。好，保重。你们一定要回来啊！没走错路吧？这也太荒凉了，看上去完全不像有人烟的样子。是这个方向啊，没走错。我们已经打听了不少人，却无一人知晓，是不是不在这附近啊？您奶娘离开空寂岭，少则10几年，多则20几年，这其中发生何变故，都未可知。也有可能。我们若是找不到空寂岭，那该如何与公孙大哥会合啊？公孙策既然要去恩师家探病，估计还要再耽搁些时日呢。倒也未必。公孙策之前说过，他师父的病一见好转，便会立刻来与我们会合。算起来，也就在这2日了。而且阿策暂居之处离此地并不远，待我们落脚之后，便立即写封信给他。说不定咱们明日就可以见到公孙大哥了。哎，有人来了。这位老伯，您可知还有多远才到空寂岭吗？空寂岭？此处没有空寂岭，只有破灵镇。啊，过了那座桥便是。破灵镇，这名字听着忒怪。难道空寂岭就是破灵镇？离这儿方圆10里左右还有2个镇子。你们听老夫一句劝，还是去别处歇脚吧。破灵镇就别去了。为什么不能去？老朽听说，每年的今日，破灵镇都有猫灵现身。此妖名为破红魔，以食肉沁血为生。哎呀！听老夫一句劝，千万别去破灵镇呐！那镇子上的人怎么没事啊？怎么没事？要没事，镇上的人怎会如此稀少？这里岂能如此荒凉？
而且我还听说，陌生人更易招猫灵。这天已经黑了，听我的，记住，有灵来，猫灵至，命贵稀呀！多谢老伯。记住我说的。咱们还去吗？要我说，这镇子里肯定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，说不定真的能查到二人姐姐的身世呢。唉，这下好了，刚从一个坑里爬出来，又要跳进另外一个坑里。事已至此，便是刀山火海，我也要闯一闯。我们先过去看看吧。破灵阵，包大哥，这桥上有字。奈何桥上过，永别忘川河。前去黄泉路，尽头会猫魔。尽头会猫魔，这首诗听起来阴森森的，像是在说一旦过了桥，就有去无回。人家好怕呀！好不容易从血魂岭捡回一条命，人家还不想死呢。所谓鬼神传言，不过是别有用心之人故意为之。既然是人为，那就必然有应对的办法，大可不必惊慌。就是。你们还是不要进去了，不管是人是妖，总之是个麻烦。打探个消息而已，没必要拖这么多人下水。我先入阵，你们去别处借宿一晚。不行，君子义以为质。若今日我临危之际弃朋友而不顾，他日我还有何面目见人？就是，我南天竺虽然贪生怕死，可也不是那没有道义的人。今日谁若拦着我过桥，谁就是看不起我。我倒要看看，前头到底是什么魔窟妖洞。切记，要小心为上。
包大哥，这该不会就是妖灵吧？铃声越来越响，越听越像是不祥之兆啊！敢问阁下是何人？在下是进京赶考的学子，我等途经贵地，想在此地借宿一晚，恳请阁下行个方便。既从阳世来，莫行阴间路。此地已无魏王人，只有幽灵种。敢问阁下是破灵镇的人吗？本魔生是空寂岭的人，死是空寂岭的鬼。空寂岭。是猫灵。我们刚入镇，它就出现了，太怪了。真妖怪才不装腔作势，他这故弄玄虚的劲儿，都有失妖界的体面。阿软姐姐说的是，战战青天，何来妖灵之说？要我看，他分明是假扮猫灵，使的都是江湖术士的把戏。看招！人呢？那是什么？像是镇子里的通行令。那猫脸人应该就是老伯说的破红魔，他像是在警告我们不得入镇。这看来镇中定藏玄机。既是警告，那就不足为惧。咱们还是趁夜深浅赶快进镇吧。但是那位老伯明明说这里是破灵镇，可刚才那个猫脸人却说此地皆是枯坟野冢，而且他好像和空寂岭还颇有渊源。看他人不人鬼不鬼的样子，该不会是冤魂吧？说来说去，这破灵镇和空寂岭一定有剪不断理还乱的关系。快看看我脖子！蝎子！阿昭，你没事吧？只是有点痒，没蛰到。这蝎子外形非比寻常，难辨毒性，不可大意。奇怪，怎么会有蝎子呢？哎，包大哥，你看，
小女子司徒莫心，乃族长之女，敢问诸位可是想在镇上借宿？正是。镇上不得留宿外人，这是规矩，诸位请回吧。其实我们并不算外人，而是破灵镇的故人。这有贵镇的竹牌为证。既然如此，那诸位就请随我来吧。多谢姑娘。咱们快点走啊！请。几位先在此等候，容我前去通禀一声。那便有劳姑娘了。听她这口气，一点都不像族长家的女儿，反而像是这里的丫鬟。这一路过来，整个镇子都空落落的，感觉好诡异啊！诸位进来吧。多谢。这是我爹娘。见过司徒族长。司徒夫人。不必多礼，都请坐吧。爹娘，这是我姐姐司徒多罗。见过多罗姑娘。这位小哥哥长得好生可爱啊！姑娘，怕不是对可爱有什么误解吧？口无遮拦。多罗还是个孩子，你凶他作甚？娘，不瞒公子，多罗曾有一位青梅竹马的故友，你与那人长得颇有几分相似，只可惜他离镇多年，一直不曾归来。娘，你就惯着他吧。听说
你们有一枚本镇的竹牌。看青天在上，大道苍茫，怀一份信念，志在四方。说少年轻狂，却偏爱去闯，一路妖魔，又能怎样？揭开迷离的真相，盘根错节的过往，断案何须要公堂？铁面丹青也有儿女情长，曲折离奇，我便步步推理，难情难断，我有清醒逻辑。朗朗乾坤，狂争着朝纲，不负权贵势力纲常。花花世界，无欲则刚，却是大宝不